自从成立了法治基金这个骗钱大本营，郭文贵便处心积虑地炮制了一个又一个骗局。当郭文贵诓骗小蚂蚁捐钱时，我们是公益基金，我们承受上天的使命，拯救绝大多数的中国人。所有紧急需要帮助的战友们啊，捐过款的战友们，我们一定是优先照顾。当小蚂蚁捐过款后，国内那些被劝回去的人，很多人给我发信息，郭叔我后悔了，能不能救救我呀，法治基金救救我呀，我给法治基金捐过钱。头两天天津大姐给我发了个信息，天津大姐说啊，这个意大利有个人们旅游说啥话出事了，这个那法治社会应该救他。我当时给天津大姐发信息，我说你告诉我，你指挥我，让我怎么救他。在中国国内几百万捐款者，40多亿美元都被扣了，钱没捐到，惹了一身麻烦，我去救谁去？法治基金要这么拿钱，就那几百万美元，一分钟都花完了。现在你让法治基金、法治社会去救你，怎么可能救得了你？法治社会、法治基金不是慈善机构，拯救绝大多数的中国人。现在你让法治基金、法治社会去救你，怎么可能救得了你？当郭文贵利用小蚂蚁捐钱时，战友们，如果你们想发财，抓住爆料革命的机会。做爆料革命的媒体会赚大钱，郭媒体给了你答案啊，会赚天大的钱。我们这个接班人上市的时候，优先先给战友们啊提前认股权。 GTV 上市以后啊，我要让战友们通过 GTV 通过接班人啊，将赚天大的钱。当小蚂蚁捐过款后，你还想贪呢？在人类面临生死存亡的时候，连美国政府、美联储都搞不定，你想比他聪明，你想捞一把，那你这不找死呢吗？我要让战友赚天大的钱，你还想贪呢？你这不找死呢吗？当郭文贵忽悠小蚂蚁捐钱时，我看到战友的留言呢，感动的就不行了，就没法